摔跤要从娃娃抓起啊！今天是儿童节，他们要摔跤。嗯嗯嗯嗯 嗯、我们的这个奶大木糕，还有这个卖冰淇淋，还有海寿玩这东西多了。冰淇淋实现自由，现场还要吃这个美食羊肉串。 一等奖是啥？一等奖是空气炸锅加饭锅，锅底送喷选一个。一等奖我来啦！哇，三等奖！今天是儿童纳达木，我给孩子们带了一千袋奶糖。 祝愿孩子们在未来的旅途中像今天一样无忧无虑、自由健康的长大。